外媒，澳军方拟放弃欧洲直升机，改用美国货，防长又扯上所谓中国威胁。综合美联社和英国卫报消息，澳大利亚军方10日表示，计划放弃欧洲设计的 MRH-90直升机，转而购买美国飞鹰系列直升机。为了显示这一计划的合理性，澳大利亚防长彼得·达顿在宣布时又扯到所谓中国威胁。澳大利亚工党则表示，莫里森政府是澳大利亚历史上最糟糕的国家安全政府，国防采购一团糟。报道称，澳大利亚军队目前拥有47架欧洲空客公司设计的 MRH-90直升机，原计划服役到2037年，但是这个采购和运行总成本将高达150亿美元的军用直升机频频出现问题。澳大利亚军方计划提前停用它们，采购40架美国的飞鹰系列直升机取而代之。报道介绍，由于严重担心尾桨叶片问题，澳大利亚 MRH-90机队曾在2019年全体停飞，2020年又有27架因为修理舱门滑轨而停飞。2020年10月，澳大利亚国防部官员承认其舱门不够宽，无法在直升机开火时让人员安全离机。报道称，澳大利亚政府已正式向美国征求意见，采购多达40架飞鹰，以取代 MRH-90直升机。报道指出，今年9月，澳大利亚取消了购买法国设计的常规潜艇协议，转而购买用美国和英国技术制造的核潜艇，此举严重激怒了法国。如今又宣布采购美国飞鹰直升机，这标志着废弃了达顿眼中的第二个重大项目。和采购核潜艇的主要区别在于，这些直升机已经投入使用，